一点，然后这样放下去就对了。 还有盘子吧？有啊，有盘子。好。应该这个算是半熟的。好，你开放一点。有鱼丝啊。好，这样。鱼丝，喵喵喵，啊喵喵，啊喵喵，我看到你一直在滚。对啊，你要滚啊！我的棉花糖糖，棉花糖糖，棉花糖糖，棉花糖糖糖糖。你有听到歌曲吗？就是那个发出的。包包你的，哦，这样。去看这个也是热热，太高了啦！这个也是热热了。对啊。东西都脏脏的，对，不要烫到木炭，对，有灰呀，对呀。太热了。你要自己烤还是叔叔帮你烤？自己烤吗？这。你还要吗？还有一个哈，来。不是火焰，我是锤锤。哎，不要了，更大了，不要。可以。啊，小弟不要拿好哦，不要开玩笑的哦，知道吗？拿好，拿好。太近了，好高了，不过蛮香的，香。然后让你就这样拿这个。那个还没好啊，我还没烤，你自己烤啊。我没烤走。
感觉快要开脱了，开脱了。你们因为你们带太多玩具了，太没有，错了，那个玩具是包包的。啊，真的？对。他只是把它拿去我们家，好不好？那我就家的玩具都超好玩的。积木好玩。好像有那个积木，我儿子才那么关心跟他们玩的。可是你看，明明包家就比较空旷，有没有？比较大，可是比较亮啊，没关系啊。没关系啊，我拿一颗N9过去，里面就亮了。